小发意外获得了灵珠，猛然间听到自己队友的呼救声，小发紧急救援。这熟悉的 BGM， 小发他又开大招了。在他鼓舞下，姬长生终于振作，联合小发一起击杀荒兽。汇合后的几人开始寻找走散的弱水兄妹，这俩队友的运气太差了，居然被一群荒兽围攻。兄妹俩背水一战已经3天了，众人还是没找到弱水兄妹。刚想返回的众人迎面遇上了风兽，幸好小发机敏，利用花粉驱散了风兽，收获了风潮。不过这也招惹来了更多的风兽。小白这口嫌体正直的表现啊，还是帮着小发驱散了风兽。这里的动静吸引了江氏村的少年，对方想要趁机打劫，不仅想得到风潮，还想抢夺兽核。有小发在，对方当然不能得逞了。弱水兄妹被荒兽围困已经3天了，能等到小发他们的援助吗？快在评论区留言吧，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儿。